我不是被怀疑，我怀疑阿伯是因为伪供。对不起，等等。妈咪只想见你一面，你却让他带着遗憾离开，你现在什么错都犯了，你满意吗？妈，对不住啊，我错怪你了。妈咪已经不在了，她不需要你的原谅，我也不需要你这个哥哥。从此以后，我们各走各路。你是你，我是我。爸妈说这是一种习俗，如果不在一百天内结婚，就要等到三年后了。妈咪才刚刚过世。 你只是考虑你爸妈的感受，那我呢？拜拜，你也使给我一个机会呗。欧阳明安尼爱我，我究竟能隆重安尼输介伊，我有啥咪理由唔爱伊咧？因为你爱的人是我。卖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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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伊唔是阿呆，伊是阿呆老母逼的。三十年前伊卖阿呆，当今伊等来找伊。你看清楚，伊就是那阿妈。 是你弟弟在等阿妈，唔是啦，你托伊头毛安尼白。一会我回来就是要帮恁领灯，我想要确认过好日子。我叫阿娜，甲正常找不回来。你有摕着我的双脚手链无？你也袂记放倒落袂？无可能，我一路拉放落只后底也无夹出来过，妈奈唔惊？哦，我知了，这手链吼是可能偷家去。是咩事？你是讲想偷去咪？ 我去了，不是拍宝壳，是你偷偷行去等。你这臭男人，你也不为物件都不偷家，你是不是人？爸，你有做遗嘱不？原来这摆你是专门为着这项代志才来的。我今日为了挂回来，取消一个真重要会议，安尼款，可能会影响我升职的机会。莫讲了，我无约你。 是因为我无想要做第三者，无怕你甲你的查甫朋友会感情。哎呦，冤枉啊！你误会我了啦，我就无查甫朋友。安尼款，我有机会啊。我有代志无？无。放心，我伫你的身边，我袂害你出代志。 三四五，朋友好势无，日子是你阿靠，你着要照顾。一两三四五，行稳你的脚步，莫去插管，啥物烦恼，你的心内，你的无奈拢。